开我，这你就受不了了。你跟你发小在我面前卿卿我我的时候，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鸽子，我和他真的只是发小，你信我。依然，我不舒服。你去照顾好你的好朋友，我的未婚妻，我来照顾。鸽子，我现在就把他删了，我发誓我再见他我就被车。你别说了。鸽子，再过几天就是你生日了，到时候我把你介绍给所有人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对不起李轩。你觉得我生日宴穿这个怎么样？好啊。依然，好久不见，想我了吗？放手，我女朋友在，你自重。表现还不错哦。放心，我不会骗你的，我去给你买你最爱的彩虹蛋糕。鸽子，他李寻，易阳他真的改了，虽然我们订过婚，但那都是父母的意思，以后我们还是保持距离吧。傻瓜，伤害过你的人怎么可能只伤害你一次呢？林哥，我爱你。林哥，我爱你。林哥，24岁生日快乐，李哥，我爱你。啊，这也太甜了吧！快许个愿了。我妈，我先去接个电话。好。哎，鸽子，鸽子，啊？小祖宗又怎么来了？咱俩从小玩到大，就因为嫂子还要偷摸创小号聊天。我要想和你在一起，还有他什么事儿啊？来我家玩啊，等你。鸽子。送你的礼物忘拿了，我去拿。易阳，易阳，我不要礼物，你不要回去好不好？别闹。今天是我生日，你说过无论我许什么愿望你都会满足，我希望永远也不要见你。易阳，你还是个人吗？